今天我们来玩愤怒的小鸟游戏，我和丫丫一组。婷婷，那这游戏的规则是什么呀？你们看到前面的零食了吗？看到了。我们就来冲过这个绳子去拿前面的零食。哦，你们两个女生一队，那我们男生赢了，可别说我们欺负你们啊！大壮，你可不要小看我们，我和丫丫可是有实力的。妹妹，那我们先来。好。毛蛋，你先上。我？好吧。没事。有我在，肯定没事啊！干什么吃的？该我了。快开始吧，大壮。加油！差一点了，加油！加油！哇，拿到一把了，拿到一把了！不有一把嘛，有什么了不起的呀？有那么高兴吗？该我们了。大壮，我们拉紧一点，我们一点机会都不给他们。放心吧，相信我。婷婷，我先来。好。毛蛋儿，你是不是放水了？用力啊！谁放水了？没关系，我们平局了。平局，别忘了还有我呢。婷婷加油！好啊，抓紧！哇，婷婷，你不会是我们宿舍大力士呀？没有啦，就是他们两个太弱了，这路上还掉了一包。说谁弱的啊？咱们俩再来一局。来就来，来就来。